I'm from Japan. Oh, you're from Japan. We are now in Taiwan. Hi. Hi. This is Ila Waterfall. Do you want to be in my video? Mm-hmm. Okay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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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去伊拉瀑布哦，看好久不见伊拉瀑布。今天水刚路过，看起来有比较大一点，跟上次大一点，应该会是站的水量。哎，我没去过，阿米没去过哦。去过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请假就是为了这一团的。他最后那个 S 瀑可能会蛮刺激的，水灌满那个 S 瀑。Isamu will be first. 哦，Isamu will be the attacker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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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ttack the S water bro. Yeah. Isamu. Do you want to slide? Slide. I don't like slide. You want to slide? I don't like slide too. You want to slide? 不成，没有来滑。哦，好滑稽啊！好，这次这个连续地形都没有开绳，来看一下，这边上面一个转弯用滑的，下面这边也用滑的，伊拉好滑。好，接下来就是伊拉的第一个高瀑了哦，印象有50米，第7、第8瀑吧，来看一下。哇，这样一路出去，刺激了，刺激了。哦，第9步哦，进入峡谷了。现在太阳也出来了，期待点下的风景。继续前进。哇，阿宝好帅哦！
国外在西藏跟我们穿的鞋子不一样，他们穿的是胶底鞋，这种胶底鞋。我们通过了伊拉瀑布的第一个峡谷，这个峡谷有单脚连瀑，这是第三个脚连瀑。好，后续再调整。调整，我们出发喽！继续往下面的峡谷，后面还有更精彩的。中午哦，现在那个阳光照进峡谷，对，很清澈，很享受的一个溯溪的感觉。我们现在到了伊拉瀑布，一个我们很喜欢的地景。And the left side menu. We read left ear. We read left ear. 这部右岸跟左岸都可以下，然后两边一起下，听起来很漂亮。OK。超漂亮的伊拉峡谷，再来一次，两边都可以下。这一部，但唱起来还好，普普通通的，可是很好玩，因为有点进水线，水起来很爽，爽感很大。我们这已经到第14瀑还是15瀑了，后面好像会剩三四瀑而已，剩3瀑啊。等一下就是那个 S 瀑，看今天有没有人要滑看。但是洛城很想滑，洛城你没有来啊？还可以滑好不好？我不是弱很，你等下看看好不好？等下看看好不好滑？再看看。你帮我走啊！应该不。看一下啊。
身后的这个 S 部，我们接下来就是到那个最后一步了。看一下最后一步，然后到我们的桥，这边最后一步，然后往西口往外走，就到那个伊拉2号桥那边，我们会从那边上来。刚才 S 部啊，我用阻挡。那它那个 boat 是在比较上面肉眼看不到的地方。那刚刚 Toshi 就给我一些建议，就是也许就不用阻挡，也许就用双绳。双绳下来的话，就是可能比较不会有那种阻挡的钩环啊，还是8字环啊，被就是草啊还是树枝卡住的风险，可能啊。但我刚刚评估的话是，并不觉得那边有特别容易卡到东西，所以没有特别去想说用双绳去垂降。像双人垂降，我通常不会垂那么高的高度，还有水线的部分，有水线，然后。在瀑布上面已经看到我们的接驳在那边等我们了，陈浩，等我们，不要跑！在那边在桥上面，我们在最后一步了，我们要出去了。陈浩，陈浩，我们回来了。有让你等很久吗？为什么那么帅？你刚好看到我们在上面吗？对。刚好在那个边边。你提早来等我们哦。对。巴拉西，耶！喂，巴拉西。这是厕所。好，我们顺利的从那个伊拉瀑布结束行程。今天跟那个向导伊沙姆还有那个 Toshi 2个人，然后还有 Ivy 跟阿宝一起。上次来伊拉已经是去年的11月，刚好1年的时间了。那这次也是很感谢那个嘉山西江一姐帮我们，让我们有机会来跟那个这些国际专业的向导一起去，就是算是西降，然后一起去算是去建制路线这样子，去看他们的打点啊，他们用的工具啊，然后他们的 boss 之类的，还有他们的溪谷的思维，真的是他们的细节真的是非常的用心，非常的，他有给我一些建议，觉得收获很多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我现在准备要回家啦，才3点。刚要离开前，还顺便去飞了一下飞龙峡谷，就是水大版本的。他们明天要去，水太大我就不敢跟了。Ships are closing in, mist will turn to dust.